头皮在哪里？头皮在哪里？快了。左大腿外侧，哎、欸，左边的大腿外侧，你在打哪里？不是，你这腿要用力一点，你们两个靠近一点。对，要用力一点，因为他接球的时候他都挡不住。再持续加压一秒钟。小强。你要压在他手上，你怎么压他的胸口啊？一则哈，算外场，然后穿背心那一个哈，算三个外场。送外场的没有死最好啊！好啊！站开，各自讨论。我们的规则是指定对方的谁穿背心。我跟你讲要，那个戴眼镜那个，戴眼镜那个绝对要指定他。你过去把背心交给他。哎，还有两件。还有一个、啊，还有一件。一定要。好，你们。背心拿来，拿来。你挑两个。红色的算三个哦。我是小强哥，红色蓝哥，好不好？每个都准备。如果加成宝贝汉，大哥，好。我先打别的小哥。那个小哥。打不到，。好久没有在讨论比赛就对了。小哥还是可以打啊。来，举球。没有。干嘛？
继续继续。时间到，不要动啊，不要动，算有点难算哦。一分、两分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这边呢，一二五，差三分哦，你们领先三分哦，就领先三分。好，交换场地，我们就平手了。对啊，多打一个穿背心就好了。裁判。没有传半颗球呢。
外场打小乖嘛。时间到，秒到，看一下。哦，这个差很多啊。那个那个队超长，出发。九一。关键在哪里？这么多乱丢，乱丢，然后乱死。乱死。那里看那里那里。你讲的跟三年级讲的差不多。就不够稳啊，然后传球都乱传啊。球啊，好，大概是这样。麻烦了，姐姐。胜败的关键是什么？输在没有我，输在没有你。哇塞！我开玩笑，我要把 IG 打上来。第二局我们还咬得很紧啊，虽然说比数落后有点多，但是哦，因为我们小乖算三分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只要打一个小乖就有了、啊。后面有学长抱了学姐的头，来，刚才那个潘家豪，他到外场去的时候，在球出界前就把球拦下，而且是合法的，两只脚都进去了哦，两只脚都进去了，那哪是合法的？抱歉了，大家给他拍拍手。死掉大家都会死的，看到没有？死掉不是你的错。才二年级而已，你如果都不会死才奇怪，你如果都不会死，就是其他这些人的问题了，懂吗？只是其他的不太急，像那个辣椒哥嘛，你觉得他们为什么赢？因为他们把小乖保护好。我说小乖保护好。等他在后面，不要闪开。要保护他们，然后他们自己跑掉。因为刚太小了，年纪还太小，怕、啊。我跟你讲，是拉着他，然后他自己把自己的手放开，然后直接跑掉，直接跑到别的地方。你把那个手甩开啊、哦！